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SUN 汽车教室。炎炎夏日，天气真的好热啊！太阳下会使车辆的温度上升，太阳直射也会让车内的温度达到60度到70度，不管是你的方向盘还是你的仪表板，温度都会到烫手的程度。有没有能使车内降温的方法呢？那我们马上看下去。首先我们欢迎诚信保修季老板。想请问一下老板，那现在夏天啊真的很热，大家都会把车开到外面停在外面嘛，然后回去车内的时候真的很难去做一个散热动作，那有没有一些小撇步可以帮助车辆内做散热呢？第一个不外乎就是上车后把车窗打开，当然对，那第二个就是打开之后呢要把冷气的室外循环一定要打开，让它热空气对流才会有效的降低温度。第二个就是大家一定都会有贴隔热纸，然后另外就是还有遮阳板部分也可以做使用，然后另外还有外面的配件也都可以买一些降低室内温度的配件。那插在就是有一个要补充，如果车辆年纪比较高的也会建议更换新的隔热纸，让它冷气的保暖或者是散热也会比较好。第三点就是使用冷藏保冷剂放在冷气的出风口，这样会使它的冷气吹起来也会比较凉。了解。第四点就是我们会建议使用酒精来做车内的消毒以及散热，这样在这疫情期间一定要上车的时候消毒，可以顺便做到散热的效果。第五点就是如果有办法选择的话，当然我们在室外停车一定要找阴凉处停，才不会进来的时候太阳照射了一天一定会很热。那老板，那我想要再问一下，那还有没有什么方式可以使就是车内的温度也可以下降呢？相较于绒质跟皮质的座椅来说，皮质一定散热会比较快，所以我们会希望建议避免车内如果非必要不要用绒质的椅套或椅垫，那就能避免车内更闷热。好，老板，那我最后想请问一下，就是请问冷气一般的汽车保养也会有影响吗？一定会有影响的，因为你如果平时保养没有做的话，上车冷气不会冷，那一定是有差，所以会希望平常保养的时候就要检查冷气。那现在我们也有推出一个活动，是 SUM 的冷气免费健检活动。好，经过今天的介绍，相信各位观众也对今天的影片有学到很多，然后对车辆内如何去散热也学到了相当多的知识。那我们最后也感谢我们 SUN 诚信保修的季老板。好，那喜欢的话别忘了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实在就是 SUM。